生惊地扫，土水惊掠漏，铁头惊草头，总铺惊食豆，土海惊风头，种田惊烧草，青年惊过狗，贼仔惊小狗，病医惊人哭，客兄惊掠狗，暗鸡惊咽吼，东王惊乱走，小白惊大喙。 透早惊落水，半暝惊歹鬼。跋筊惊人走，赢筊惊食饭，输筊惊天光。啊那连喙花哦，都惊得无好笑。你若是无我的熬，门口伫遐，紧走。笑笑啊，咧讲，但是吼，那无啦，我这个人个个性都较温柔啦。啊，听起来就温柔。阿嬷自细汉教我讲吼，咱做人要有礼貌，所以唔管讲什么话，拢爱笑笑啊讲。笑啊讲，你愈讲因愈惊，你看伊啊皮皮。基本话拢夹起来了。真袂惊，袂足惊，因为因拢过关啊，真足惊的。哇！等下我刚有看唔到人啊，我以为跟我阿姊呢，我处女座的阿姊呢。对啊，我是阿姊啦，要安怎？那个公平哦，公正哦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公正。有才调的，有法度留的。对啦，啊，无嘛伊嘛袂斗你。嘿呐。